所以来看台中的消息，这个手球脑中风甲心脏血管疾病，这是分秒必争甲时间的比赛。有病就特别打造复合式的手术室，提供患者全套的治疗，唔呐配备上个先进的机械手，佮提供 4D 旋转式这个脑血管影像甲高解短暂扫描等等功能，和医疗团队会使节省20分钟到30分钟，提供这个病患更加好的存活率甲手术后的复原。大家做为启动水晶球，宣告全亚洲第一间配备上进步的手术室正式启用。内底有双面机械手，佮提供 4D 等细小脑血管影像含真高级的短暂扫描的功能，对脑中风含心血管疾病患者来讲，真有帮助。它可以将病人直接带入这个手术室当中进行手术前的一个诊断，以及脑血管灌流的检查。医生讲，过去若是发生严重的脑中风，或者是心血管疾病时，抢救的过程拢爱足赶的。过去伫咧检查和治疗，拢爱一关一关做，病人等待检查结果，嘛爱等真侪时间。即摆透过这种手术室，会当提供治疗，让医疗团队会当省20到30分钟。复合手术室呢，它就是可以这个将电脑断层检查、脑血管灌流检查，还有脑血管的取栓手术，啊，合并在一个地方同时间来完成。即卖医疗科技愈来愈进步，医方嘛希望透过这种手术室，让抢救的时间会当更加紧。